长怎么处理张淑玲的事情？外交部长吴钊燮才刚开完会，从行政院离开，表情凝重，似乎为了驻大阪代表处长苏启成轻生一事，还在理清真相。吴部长怎么处理张淑玲的事情？被点名的张淑玲是台湾日本关系协会秘书长，被说跟苏启成轻生有关。原定15号驻日代表谢长廷要举行燕子台风事件检讨会，据传13号苏启成就接到外交部来电，长达20多分钟，苏启成被告知记一知小过，调回台湾，连带大阪代表处所有人考绩全部丙等。苏启成不甘受辱，连累同仁，14号选择轻生。而这通电话据传很可能是张淑玲打给苏启成，有没有说自己压力非常大？谢谢。苏启成遗孀事发后强忍悲痛，而张淑玲请假神隐，仅透过声明稿回应，强调她没有打过这通电话，自己也没有家属跟亲戚在日本。而在此之前，一名游姓大学生却被肉搜出在台风天当下散布假消息。驻日代表谢长廷也在脸书上还原真相，苏启成生前2通友人电话，强调自己处置不当，连累谢大使罪过，并且引用苏启成的检讨报告，内容写到舆论称是大肆挞伐，严重损及军部形象，深感有愧职守，指的就是假新闻。有责任我会承担吗？驻日代表谢长廷与外交部辟谣，扬言对造谣者提告。整起事件起因被假新闻牵着走，牵动着驻日处长自裁内幕，谁该负责？外交部得尽快厘清真相。3立新闻华道风陈豪台北报道。